弟兄姊妹们平安喜乐，我是来自马来西亚的陈启胜弟兄，今年就读高师大四社一年级。我要分享的见证是主带领我走前面我不知道的路。我从初中开始就在寻求自己未来的大学，可惜我想主他一定还记得我当初的奉献，否则我今天不会在台湾高雄，甚至住在弟兄之家。因着从小我就在基督徒家庭长大，我的属灵情形也一直很稳定，该去的会就去，该参加的训练就参加，该服侍时就和弟兄们一起配搭服侍。然而在这样正常的光景之下，突然我的人生出现了低谷。就在去年高三那年，因着高考我面临了前所未有的压力，那时考试的失利，在情感上的打击，还有在生活中很多的不如意，都让我感到很受挫。这些都让我开始对神感到疑惑，为什么神要这样对我？为什么环境领导的总是我？当时我整个人就很黑暗，我常常一个人躲在房间里埋怨主说，主啊，这些时候你在哪里？然后我就开始不去聚会，我也拒绝神的话，我也开始慢慢从服事上跪下来。总之那时我就是在逃避神。那时我就定义说，既然神都不理我，那我就到一个离开神很远的国家去读大学，而台湾就是那个我绝对不会去的国家。我的同班同学、父母、身边认识我的人都知道我绝对不会来台湾。但是弟兄姊妹们，我们的神是有计划和时间的神，要相信他在我们身上所做的一切都有他的美意。原来神他也在一步步的为我预备前面的路。首先神他向我发出了呼召，要服侍初中生一个月神学训练。在那次的服侍之后，借着神的牧养和身体的供应，我就得到了恢复，使我从黑暗里能再次转向神。接着我又参加了高中生的三个月神学训练。在训练中，其实我一直很挣扎，因为我还是不想去台湾。神也知道我要去的国家会使我离开他。有一天在训练读经的时候，我就读到了希伯来书十一章，那里说到信心的见证人有挪亚、亚伯拉罕、以撒、雅各、约瑟到摩西。所以我们既有这许多的见证人，如同云彩围绕着我们，就当脱去各样的重担和容易掺累我们的罪，凭着忍耐奔那摆在我们前头的赛程，万段以及于耶稣。这经节就像神亲自向我说话，我跪下向神悔改。对啊，我对未来的彷徨还有忧郁，都是还有大学的选择，都是因为我没有先信靠神，信他爱我不会抛弃我，信他早已为我有所预备，信他就是那位信实的大能者。所以一直以来我才会觉得挣扎和痛苦，我对神有了更新的奉献。后来我决定来台湾读大学后，很快的我就收到了高师大的录取通知书。我想这些也肯定是神的安排，因为高师其实不是我的第一志愿，而且还是我乱填的，甚至弟兄之家也不在我的计划之内。不过总而言之，兜兜转转，神还是保还是在神的带领之下，我来到这里。在神学的这段路上，我实在经历神是有计划的神，他在我们身上他在我们每个人的身上都有计划，这计划需要时间来实现。或许现在的环境不如我们所愿，或者我们的祷告还没被答应，又或者神没有给我们像他所要的，但是这些都在神的手中。要知道在环境中有神，在环境背后也是神。所以我们就算事与愿违，我们也要相信另有主宰。最后送大家一处一直以来都安慰和鼓励我的经节，箴言三章六节，在你一切的道路上都要认定他，他必修直你的途径。未来的路我们不知道，但是主知道，我们只要紧紧的跟随主，认定他，信靠他，主就会带领我们走前面我们所不知道的路。感谢主。是就读一所大学化工系，田富明弟兄，现在四年级。好，分享的是诗篇二十三篇一节说，耶和华是我的牧者，我必不致缺乏。基督是我们的牧者，我们是他的羊群。基督复活所产生的召会是他的羊群。在约翰十章里，他是好牧人，他要从以色列人和外邦人中把羊群聚集起来，使他们成为一群。宝贝，基督在他的复活里做牧者。耶和华是神圣的神，我们不过是人。神这神圣的怎能临近我们人呢？做我们的牧者。
神若直接临到我们，我们可能就会吓坏了。圣经告诉我们，当神向各种人显现的时候，情形就是这样。神圣的三一神怎能对我们如此亲近，如同牧者对羊群一样呢？不仅如此，我们堕落的罪人怎能成为神圣牧者的羊群？照着我们堕落的性情，我们乃是蛇，是蝎子。诗篇二十三篇还是这牧者是成老一个人，他为我们死，救赎我们，洗去我们的罪，并且进入复活，成为赐生命的灵。这赐生命的灵来重生我们，他不仅是神圣的，也是属人的。他这赐生命的灵在我们里面做我们的牧者。在已过的这个暑假，大部分时间都在军中度过，接受长达一个半月的军事训练，也开始我满怀着雄心向主说，我在这样的受限制的环境中，我仍然可以读圣经，我仍然可以享受主，仍然在这个环境中我可以为你做见证，为你传福音。平常过着正常教会生活的我，因着少了教会的生活，少了同伴的关爱，也少了这个诚心的生活，更不可能去牧养人、关心人。渐渐的，我软弱下沉，虚空烦闷，我开始抱怨自己，抱怨神，抱怨环境，以及抱怨自己当初所决定的那个所选择的当初的决定。渐渐的，我开始甚至有了离开教会生活的打算。有一次，我一如往常的开始在半夜的哨，因为当下自己有一个小小的疏忽，被干部看见，我非常的紧张，非常害怕，耳边传来了冷嘲热讽的声音，耳边传来责骂的声音。等下我被罚了六个缺失，隔天我再一次的找那位干部报道，我又被罚了六个缺失。当下我非常非常无法接受这无理的惩罚和要求，充满了厌恶。当下我非常的软弱，你看被罚的时候快到了，我当下没有人愿意帮助我，也没有人愿意来辅救安慰我。当下我在寝室内开始呼求主名，主用诗歌571首来牧养了我。何等朋友，我主耶稣，当我罪孽负我忧，何等权力能将难处，到主面前去祈求。多少平安屡屡丧失，多少痛苦无需受，除非我们未将万事到主面前去祈求。诗篇二十三篇四节那里说到，我虽然行过死荫的幽谷，也不怕遭害，因为你与我同在，你的杖你的竿都安慰我。感谢主，虽然在这个环境仍然在惩罚，仍要面对，可是他的同在亲自成了我的安慰，成了我的鼓励，成了我在那个环境中拯救和扶持。他用他的杖和他的竿来牧养带领我，我能够走过这死荫的幽谷。虽然有死荫的幽谷，但我安息在主里，我忘记我在死荫的幽谷当中，因为有主与我同在，不怕遭害，因为他与我们同在。提前4:22说，主与我们的灵同在。我要见证，他是赐生命的灵，他的同在牧养了我，使我能经历他的真实平安与稳妥，经历他的供应加强和分赐。我现在不只是在这一件事上，更是在至少在已过得救到现在，他一直是牧养我的牧者。在一次事上他牧养了我，他在一切事上成了我一生的牧者。我是高一的刘国馨姊妹，我牙医系大四，然后我今天要和你们分享主如何牧养我。想先和你们分享一处经节，约翰福音6:63，是人生命的乃是灵，肉是无益的，我对你们所说的话就是灵，就是生命。今天将和你们分享这个新生命如何一直牧养我，带领我一步一步走过这个人生路上的风风雨雨。我们宝贝这个神呢，他唯一的计划就是要
就是一直祷告来呼求他的名。我们可以借由祷告来享受基督，借由祷告享受他是长心的神，享受他的话成为生命作为应时的供应。
我从小就是在像在一个基督徒家庭长大的，那在这样的环境中，我是一直被各样的各方也是一样被各方面来被喂养，那就是我想来跟大家来总结一下，总共有四个方面来被喂养。第一个是真理的喂养，你们有没有发现，刚刚弟兄姊妹有分享的时候，都会有带一些荆棘，一些荆棘并不是出来了就蹦出来的，乃是在平台里面，在平台里面有一些享受，来与主来有更多的交通，这样子与主来交通，来借由这样读圣经，来读书报，来被主这样的喂养，这些的话，这些喂养就深深埋到他们的里面，所以他们定时的帮助。然后第二个喂养是什么？就是爱宴的喂养。我们是实在太宝贵了，有这些社区的圣徒们，对吧？就升上大学之后就不愁啊，愁吃愁啊，不愁吃。就是只要每到福音节期的时候，哇，每周就是一直吃，一直吃，一直吃，然后隔天周五就一直传福音，传福音，传福音，然后这样传福音不会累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有这样爱宴的喂养，有这样体力持续的供应，向人传讲福音，向人传讲基督的话，所以摸头有这样的爱宴，乃是我们持续往前的动力。那第三个，跟摸索同伴的喂养。刚刚有第一位弟兄有提到说他住宿的弟兄姊妹，弟兄之家。那相信在座各位很多都有入住弟兄姊妹之家。那这样子为什么要入住弟兄姊妹之家呢？我们还是要与同伴有一个团体的生活。在这样的生活里面，我们并不是一个人，我们每一个人有每一个人的习惯，有每一个的不同的环境，而在这样子我们彼此的生活在一起，我们会彼此磨合，而主在我们之间做我们调和的灵，做我们和平的连锁，就不断的磨，一直磨，一直磨，一直磨，就是越磨越磨，就用我们这样的器皿磨成他的形象。主都通过这样子的磨，这样子的操练，我们来不断的供应我们，也是不断喂养我们，就是主透过同伴来喂养我们。第四个，我想弟兄姊妹都很多有经历过，就是环境的牧养。阿门。是为什么说牧养呢？因为这样通过这样的环境，或许我们当下是会难过、会沮丧，甚至离弃神，但是。弟兄姊妹们，我们不要用外面眼光去看这样子，我们用外面眼光都会有天然的情绪在里面。对，我们就为什么会对？就是为什么会说总是都是我？为什么又是我？为什么考试考不好又是我？我们就常常会堕落到这样的光景里面，不断埋怨。那弟兄姊妹，我们仔细想一想，这外面或许是一个困难，那反而是我们一个机会，我们一个机会来转向神。刚刚第一位弟兄讲到说，主是会有一个时间来，也有计划来不断的来磨成我们，来牧养我们。那我们这样，我们要看这样的环境，它只是暂时的。我们只要在这个环境里面经历神，在这个环境里面转向神，在这个环境里面享受神，这个环境呢就变成我们往后的经历，是我们往后向前的养分。这就是环境的喂养。我在就从金青少年到现在，我经历这四个。这四个牧羊，然后长到现在，使得莫总有这样的牧羊，然后就更多的享受神，有这样的牧羊，能在我在这教会生活里面更多的享受，然后更多的往前。我们弟兄姊妹平安喜乐，我是高科大机械系六年级的李新平弟兄，高科大后台系。大一的王思璇弟兄，阿门。我们刚刚听到很多宝贝弟兄姊妹们被这位主牧养的分享，阿门。我来分享一下我被这位主牧养的分享。在上个学期的时候，其实我的心是有点下沉的，我的属灵情形是没有太好的。就常常你们不知道弟兄姊妹们有没有遇过说，我们祷告或我们导读经节，我们唱诗歌，我们灵里却没有那个感觉。我们唱是唱，我们导是导，读是读，我们却没有灵里。那个重组来的感觉，就是那时候的光景就很下沉，就一直向主要，然后到了中山放暑假之后，有些各样的行动，就来
但是赞美主在这位主在他的经文上是信实的，这位慈爱又富有怜悯的这位神，他就有各样的行动向我说话。在已过的南高提州成全，他们就帮助我建立一个个人祷告的生活。个人祷告不只是要做一个形式，说我在这样的基督徒的生活里面，我是一个很成功的基督徒，我有跟这个主有个人的关系，是要为了帮我们更调和与这位主调和，能跟这位主建立更亲近的关系。在很自由这样的个人祷告就步入我实在在人生的奥秘。第二把他就说到人的堕落，说到在罗马书7:18说到，因为立志为善由得我，只是行出来由不得我。所以很宝贵，这一处经节就是步入我这个人。常常我许多做事情都没有先让主来经过，常常是凭着自己的立志，但是主不需要我们立志，因为我们里面想要立志，但是我们行出来却没有办法做出来这样的立志的行为。对，主是要我们专一的依靠他，宝贝在这样的各样的行动里面，主只有这样的个人祷告，只有这样信息的释放，就来恢复我这个对主起初的爱。就想到这个，在约翰福音21这个彼得的故事。那时候彼得是一个主的门徒，然后他三次否认主之后，他就觉得心情沮丧，他就去打鱼，然后也没有打到。然后但是宝贝，这位主耶稣就来找他，就来牧养他，就在为他们预备了一些早饭，一些烤好的活来牧养他。他就对这位彼得说：“你爱我比这些更深吗？你爱我比这些更深吗？”然后就来摸我许多我这样子他不绝对的事情，一些的课业，一些不想交出来的情形。所以宝贝，这位主实在是来恢复我这个起初的爱。起初爱不是指的单单指的我们得救对这位主耶稣的爱，起初爱乃是指的这个上好的爱，就是对神自己就是这个上好的爱，不是凭着我们自己想要天然立志想为神做什么，然后这个凭自己的爱神，我们是不行的。很宝贝，这位主就来先恢复我对他的爱，然后他就跟这位主说：“主啊，是的，你知道我爱你。”很感觉在，因为接下来大一的时候，就是大一新生要来了，然后主就说：“你喂养我的小羊，那我的小羊是谁呢？不是是一个带得救的小羊，还有这些新生们都是我的小羊，来牧养这一组的群羊。虽然天然的个性，其实我是没有太多向着人的火热，向着人有热切，在向主求，主啊，实在我是没有什么热切，对人没什么渴慕。”但是主啊，我知道你行，不是我自己能做什么，而是说我凭着你。然后很宝贝，我就在脸书上接到一个名单，就是这位洪世全弟兄，他的服侍者就联络我，然后把他的电话联络给我，然后就在火车上打电话给他。那时候还是一个福音朋友，然后他就问我说，我就问他说，你要来入住我们的弟兄之家？然后他就说好啊。当然没有问题，这么好的房租，这么好的优惠，对不对？然后之后跟服侍者有接了交通，把弟兄之家的一些家规传给他，他就决定愿意遵守这些规则，然后服侍者也愿意让他住进来。好，可以听他的分享。大家好，我是刚入住弟兄之家的洪世全弟兄。好，我要来分享我被牧羊的见证。从我还是幼稚的时候，我爷爷就固定带我到周末的教会去参加儿童班，去唱唱诗歌，读圣经。到国小三年级的时候，因为奶奶低血压，所以常常头晕，所以就不常去教会了。这就是我在小时候对教会的印象。到我上大学之后呢，因为来到高雄读书要住宿，所以我爷爷就跟他的服侍者小童说要去住常玉的弟兄之家。好嘞。他原本计划要去，我原本就计划说要去住学校宿舍，对教会的排斥，但是不想受太多限制。后来高哥大的弟兄就邀我去弟兄之家看看，虽然我嘴巴上答应。但是我还是期待着学校宿舍。但最后绝不功夫是被取245名。真的是神的安排。我也是否先搬进弟兄之家住了。刚来的时候参加了许多大大小小的聚会，其中我最享受的部分就是唱诗歌，觉得唱着唱着就觉得很喜乐，也喜欢在岛上晨兴的时候和弟兄们一起享受诗歌。到了心里想念的第三天，弟兄就向我介绍
《人生的奥秘》这本书。阿门。问我今天是否愿意相信这位主耶稣，并且受浸。阿门。成为神的儿女。阿门。那这边为什么我要相？为什么我会相信有主耶稣呢？阿门。这就要说到我坐车下来高雄的时候，由于我英文很差，所以没有考上自己理想中的大学。阿门。那我所以我在下来路上，我就在车上祷告说：“主啊，我希望我在大学毕业前至少要可以达到英文的毕业门槛。”啊，对。那很神奇，就是在我入住弟兄之家的时候，就有位弟兄发现我英文差，并且答应我能教我英文的基础。在当下，我内心就跟我自己讲说：“神啊，相信真的有神。”阿门。阿门。这样的福音朋友，你记得简单的相信并入住弟兄家，之后这些弟兄们的牧羊，你就会成为主耶稣的牧羊，成为我们神家的儿女。阿门。喜乐，哈利路亚。